姐你好、哦、你好新梅姐好是是是哎呦刚刚看你的资料有混血血统对混一点点嗯哼嗯哪里我混了布农族跟荷兰哦、oh, ，对，那一样了，应该不会害怕他们嘛，哈。好害怕。是哈、哦。对，害怕死了。好，那最不怕谁？啊，已经坐在那里了，是不是被用走了？没有，被用掉了。没有。是是，好好。都害怕，都害怕。来来来，我们来抽，好。来，拿一下，拿一下，拿一下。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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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刘洪林。是是是他也很会唱哦。我知道，他很会唱。那你准备好什么歌？千里之外。好的，欢迎陈文海。以素人之姿来报名踢馆的陈文海，虽然没有显赫的歌唱比赛资历，但拥有荷兰及布农族混血的他，唱起歌来却有一种特殊的发音，是所有踢馆者中最有特色的选手。你终于中来，浓雾散不开，是我在感慨。梦醒来，是谁在窗台把结局打开？那道路残余的未来，经不起谁。这是一首大家如果很喜欢去那个唱 KTV 都会点必点的歌，所以歌词大家应该都知道，有一段自掰，而且你掰得很，没有不知道那个什么意思哎，我忘词了。现场呢，50个灯，给你的灯是31个灯。洪林，准备什么歌？王菲的《执迷不悔》。